Hello， 今天我们来学习一首来自于王靖雯的一首歌，叫做《红豆》。我们在唱这首歌的时候啊，要有语句感，情感要连贯一些，这样才好听啊。还没好好的感受雪花绽放的气候，我们一起颤抖，会更明白什么是温柔。还没跟你牵着手走过荒芜的沙丘，可能从此以后学会珍惜天长和地久。有时候我会相信一切有尽头，相聚离开都有时候，没有什么会永垂不朽。可是我有时候宁愿选择留恋不放手，等到风景都看透，也许你会陪我看戏水长流。